花的豆。怎么会呢？我家里那么多男人，我男人多了去了，我怎么可能自己？我现在都是绿色直播了，那好久没有发过癫了。
对电动牙刷评个加，毛太多了，有点刺啊，别的都还好。没有人生气吗？谢医生医师的魔法手。你非要比他偏啊？上面写的清清楚楚的，除了我，不要相信任何人。
开始小情绪反反复复的魔法书。谢宝贝的魔法书，你好棒哦！你好懂哦！我不想他们一直被我偷袭的。OK 了 ，OK 了。放屁！都烧起来了，你不去看他们，你还在我这儿干嘛？他们烧他们的，我不管，我就要做一股清流，我就是不擦边，我就是一个绿色主播，怎么了？嗯，不爱看，不爱看也在这儿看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被我的狗绳子拴在这里了，嗯，废物东西。又给你说兴奋了是吗？瞧你那点出息吧，丢死人了！真的吗？动漫配音？怎么办？嗯哼哼哼哼。因为最近没怎么拍照片，我没出去，每天都在直播。我来告诉你。有什么区别，好吗？首先，你要看到直播间有个叫木头不说话的，啊，不要相信任何人的后台私信，知道吗？都骗子。我在那上面直播虎牙，你来给他们播。嗯，就虎牙不播了。你是不是傻屌？问一遍不回，还得问两遍，两遍不回问三遍，怎么会害羞呢？嗯，害羞的是你吧，小傻丫。
你要想让我跟你说什么？每次跟你说话，你都支支吾吾的。不是我不跟你说啊，跟你说了你也当做没听见。我让你收手吧，收手吧，你也不听。就是这样子，对，就是这样，你才是真男人。爽死了。姐姐，one by one 多少啊？是啊，去年送的，送了几百？300？有啊，你那个，你前年送的都有。不说话，看木头不说话。可以来加的，四个星一个火。他的魔法书念了也一直，乖，开直播吧。实在不行，跟你们宿舍的人一起。真的12月8号，真的是去年的，我也是服了，他心真大，从来不找我，攒了一堆，这下他可能哦完蛋了，
是很记得可以等我下播啊！你们这个时候真的站到一起来，谢谢许飞。这不是挤的吗？你非得说我是坏的。说你要睡觉，那我可就不客气了。我非要搜一搜这个习惯一换成什么样，下播以后。一个句号，一个句号啊，一个符号。
加油，干巴的。这个我与晚风同学也是真不怕你的号没了，啊、嗯？大家不都是实名制上网吗？你在诱导他干什么？做过，我不懂。喝水可以啊，想听我喝水啊？啊，感谢我是一个小坏的魔法鼠，谢谢我是个小坏啊，嗯啊，嗯，也不行啊，从你上了这个魔法鼠开始，你就不会再想。
会伤。好奇怪啊！到房外看看魔法书人物吧，看看魔法书人物吧。
完整的。忘了，感谢 ZF 的魔法石。桌子。